大理农地遭到污染，让民众是人心惶惶。这次被验出含量超标的镍和铬，造成灌溉水源污染。由于铬在工业上常被用来作为皮革的软化剂，而镍更是常用的电镀原料之一，因此民众质疑污染元凶就是上游的制造工厂，包括那个所谓的皮革这种柔皮的，或者是一些染料、弱黄等等这一类的，那这些都有存在这个我们的日常生活用品当中，所以我们在挑选这些使用器具的时候，也要特别去注意，如果很亮丽的、很漂亮的那一种，那可能会有一些所谓的染料在上面，那些染料可能就有重金属存在。至于镍的用途可就更广了，因为具有高度延展性，而且抗酸抗腐蚀，因此常被用来电镀在金属物品的表面，在生活中屡屡可见。那镍的部分基本上来讲，我们比较常日常生活碰得到的一些物质，包括可能一些电镀的啦，像金属电镀，那像可能一些手表或眼镜的镜框等等这一类，这样子长期慢性暴露下来的话，也会造成癌症可能。医生表示，这两种重金属都被归类在第一级的致癌物质，民众如果长期误食，可能造成呼吸道以及消化系统的病变，但如果只是微量中毒，以目前的医疗技术已经有办法将毒物从体内排出，那可能经由呼吸道进到肺部里面来，可能就会造成这些肺部产生癌症的这种情形，这样子。基本上来讲是利用一些化学物质，然后将 重金属吸附，然后移除，那之后经由我们的那个尿液中排除掉，这样子。针对这次的污染事件，医生也提醒大家，除非是急性大量接触，否则对人体的危害其实是微乎其微，民众不用过度恐慌。记者洪家宏台中报道。